想学了，这里给我的好不会忘掉。这日要离开了，抬望竟紧张得发烧。刹那走到今天，门推开了，茫茫前路多么远，为我的将来填写我每一页，未畏惧面前更多挑战，来迈向未知，一切从头开始，投入下一张故事，往日王子投身海里做小船，谁害怕需要受磨练，来迈向未知，想证实还可以，仍大浪都敢去尝试，偶或各自。我们和同学相处了六年，在这六年入面，我们一起经历了不少的事，度过了不少的难关。我们热爱圣家，热爱平洲，这个地方带给我们无限的回忆和欢笑。我们现在要毕业了，要离开这里，在辽阔的世界扬帆出海。无论遇到什么风浪，平洲圣家永永远远都是我们最温暖的避风港。我们希望各位学弟学妹和谐相处，互相尊重，祝各位同学有一个愉快的童年。